劳斯莱斯的隔音效果究竟是如何达到无声境界的？据说劳斯莱斯全车竟然采用了高达260斤的高效隔音材料，这其中包括6毫米的双层隔音玻璃以及主动降噪功能。这些高科技配置共同作用下，有效降低噪音，让你在车内享受如诗般的宁静。不仅如此，劳斯莱斯还配备了自适应空气悬挂，这种魔毯般的驾乘体验，让你仿佛置身于云端，远离尘世的喧嚣。而对于劳斯莱斯来说，隔音太好也成了一个问题。他们的声学团队甚至调整了全车的组件共振频率，以避免乘客在行驶过程中感到眩晕。想一想，我们天天骂自己的车子有一些隔音不好，人家劳斯莱斯竟然在考虑隔音太好了怎么办？这你能受得了吗？